凤，是，虽然现在透过 ATM 去存款已经变成很多人日常的这个生活，可你说要存600万，那是一件很麻烦的事情。对，而且对于陈佩琪来讲，你要去交代，你怎么会有600万的现金？对，陈佩琪这个钱来讲的话，你想想看，如果他真的是一大笔，然后来源清楚明白，你可能化整为零，真的是稿费，真的是演讲费，真的是收尾钱，你都在一起，你一次拿去柜台存进去600万、300万分两次都没有问题。对啊。可是你想想看，他说什么？他说用 ATM 理财，理财怎么用 ATM？ 理财跟 ATM 没有关系啊。而且你知道吗 ？ATM 去存来讲是非常非常麻烦的。是麻烦。如果真的跟报道讲的600万的话，你想想看哦，如果你一次有些银行，比如说。像过去来讲的话，金城银行一次是200张，北富银也是200张。好，这个东西一次200张代表什么意思？一次可以存20万，一次存20万，你要消化掉600万，你要分30次，而且你分30次，不是你直接在银行这边放而已，你知道吗？因为我们的点钞机它非常非常的麻烦，对，它有两种钞票会一直重复的吐还给你，第一个。全新的钞票，如果你拿到是连钞连号钞票的话，你是有9分钞，9分子把它给存款之外的话，因为它粘性太高了，所以它会一直吐还给你，说它数不清楚。另外一种就是非常非常老旧的钞票，它应该中间有一些夹痕，它也会整批吐还给你。所以呢，你常常会看到说，有些人在那边存钱的时候，一直吐还，一直吐还，一直吐还，然后后面等到领钱的就说啊，你姐在冲啥？这个来讲是非常麻烦，所以呢，你这样子存，其实这些东西来讲都会被勾稽出来的。当你一直有这些东西的时候呢，银行就会去看你这个财产到底是怎么来的。如果你当初在 KYC Know Your Customer， 你就是个公务人员，或者是你在北富银，你就有这个新转户的话，你想想看。这个合理吗？你怎么会突然之间有密集的大笔的这些钱，然后呢一次二十，一次二十，一次二十，这样把它给存进去？其实这样子才会引起银行的注意，而且现在解掉单位特别强调那600万。哎，一开始我跟你讲你是100万，后来我告诉你是600万。对。他是要把陈佩琪给勾出来吗？这个600万其实已经被勾稽出来了。他第一次去廉政署的时候，大家注意到他还有去北检复讯，那个笔录已经给拒绝下去。可是更令大家觉得是可怕的一件事情是说，陈佩琪他是公务人员，而财产来源不明罪呢，就是指办犯罪主体为公务人员的。如果你家呢一个是公职人员，另外一个是一般老百姓，那也就算了。兄弟，你另外一个人背。问题是陈佩琪他是廉医的医生，他是公务人员。那个时候的事情的时候呢，主席柯文哲主席也是公务人员，所以呢，你们家变成两个都公务人员，所以呢，这600万你要是说不清楚、讲不明白，只要其中有一块钱你无法解释出来说你到底从哪边拿过来，然后拿去存下去的话，那这一点其实对他们两个来讲变囚徒的困境，不是佩奇进去，就是柯主席进去，这个对他们来讲才是最大最大的一个折磨。宇轩搞了半天，陈佩奇不是拿100万用现金去存？他存了600万，不是啊，保利跟你讲啥？我们陈佩琪是当牛呢，600万你知道是啥不？还得收回呢，蓝山级零用钱的。600万还是小费而已。真正大条在这边啦。那什么？柯文哲的 USB， 你仔细听 ，USB 才是主菜。啊、当然了，陈佩琪谈到 ATM 的时候随随便便，不是很想讲，就花了一大段时间讲说，哎呀，我跟你讲啊，柯文哲是在洗澡啦，一起洗辛苦，一起洗大便啦，他绝对不是在灭证啦，为什么？因为当他们越强调一件事情之后，那个地方最有鬼，这个 USB 恐怕就是他金库大门的钥匙。你说他在强调他没有在灭证，所以灭证才是关键。对，宝林，我就问一个很简单问题，我们一直在讲说，哎，柯文哲真的很奇怪，明明这个 USB 呢里面藏着千丝万缕的线索，什么账目啊，什么相关的金流啊，但我就问一个很简单的就好了，那为什么第一时间柯文哲不提起来供图呀？该供我拿掉啊！放到马桶里面冲掉就好啊，因为理由很简单，宝杰哥，如果这个 USB 不能回损怎么办？如果这个 USB 不只是账目，它里面是他的钱包，是他的金钥，是他的金库密码。但我不懂，什么叫做 USB 会居然是钱包，居然是金钥，居然是金库密码？宝杰哥，你忘记有一个字叫做加密货币。对，我就问一下，今天当检调查到档案的时候，第一个问题，请问 Excel 档只有一个吗？搞不好不是啊，有1、2、3、4、5个，因为我们现在看到有很多人名陆陆续续都丢出来了。对。再第二个，为什么要去记载这些人名？我钱收都收了，对不对？就它下面有一个交办事项，那这个东西我都能理解，宝杰哥，把这些清楚记载之后，那只有一个目标嘛，只有一个目的嘛，就是说我办事，我要拿钱，对，拿钱办事。但请问一下，如果我办完事，我 是把它删掉就好了，对，柯文哲可以把它毁损啊。所以只有一种可能，这些钱已经不再是现金了，它已经转换成加密货币。所以柯文哲，所以那个 USB 不能损毁，那个 USB 不能掉，那个 USB。是金库密码。哎，宝林哥，你不要看这个 USB 啊，小小一个。我跟你讲，如果里面有一个东西叫了，叫做我们讲什么
加密货币钱包，它如果里面，我就举个例子，放1000个比特币，你知道这样是多少钱吗？多少钱？这样子是18亿元。1000个比特币就18.2亿，好不好？今天的市价，所以你就想想看，为什么他这个 USB 舍不得砸，我百思不得其解。所以有一个可能嘛，会不会是钱包？如果是钱包，他这就说得通了，因为柯文哲账目太多，金流太多，全部以社党记录状况下，当他把它全部转换成虚拟货币，或者转换成我们讲的无法追踪的时候，他必须要做一件事情，我要记录啊。对，我不记录，我等一下转成比特币，每天上上下下，我就忘记我到底拿了多少钱了嘛。对，只有这种可能嘛。否则，宝林哥，我问你，你怎么解释说柯文哲到现在为止，为什么当天不把这个至关重要，让他差点一刀毙命的USB 直接给回损掉？如果里面真的有这么重要的记录，真的会对他影响秘密，要是我早就把你踹开踹掉了，对吗？你丢到草丛里也好嘛。而且再来第二件事情，这个 USB 哦，各位，你知道最麻烦在哪里吗？因为很多人就会想到说，哎，不对啊，那柯文哲理论上也可以带他拿去，把他放到保险库不就好了吗？对啊，他放到保险库就没事了嘛。不对，宝德哥，你知道为什么吗？保险库也不能放，因为你今天如果走入银行，你记不记得陈佩琪讲说什么？啊，那个林贵我不要啦，我是公众人物。柯文哲走进银行，不跟你讲，监视器马上录到，大家马上就反应了嘛。你今天柯文哲莫名其妙说我要开一个保险箱，你说，柯文哲只要进到了银行里面，廉政署的那个灯就闪了。所以你想想看，为什么柯文哲一直再三有把握跟你讲说，嗨，我跟各位保证呐，哎，你们目前没有金流嘛，你查不到金流嘛。我跟你讲，这个可能性非常大。为什么？因为宝德哥，你要知道，检调现在找了一个专家，大家看了都摸不着头绪，想说你为什么莫名其妙要去找那个专家来？宝德哥就我们讲。现在检调找一个专家叫做陈文锦，但这个陈文锦过去办什么？就是 S 王牌交易所，但是 S 王牌交易所你知道困难在哪里吗？因为他办的是假的虚拟货币。换言之，这个检调过去是经济系毕业的，而且他可以清楚分辨整个加密货币的流程处理细节。那我就问柯文哲，这个案件从头到尾没有人提到加密货币，为什么这时候检调突如其来要去查加密货币这件事情，找了一个专家要来查，肯定是有新市镇发现有加密货币的东西进来了，对嘛？你一定是发现新市镇嘛？所以有没有看到，当这个 USB 的战情，我们讲剧情在推展的时候，没想到，哎，彭振声也约来谈了，沈静清约来谈了，然后突然间呢，我们讲的这个加密货币专家也进来了，而且柯文哲最重要，你知道什么吗？也不抗告了，所以理由很简单啊，什么理由可以让柯文哲不抗告？只有一个，第一，如果抗告裁定书出来之后，这个名单会让我血流成河，全天下跨尿尿，我柯文哲就会啊。第二，恐怕这个东西所谓的 USB 就是柯文哲的金库，就是柯文哲的命脉，一旦被破解之后，他等于铁证如山，被掌握在检调手里。你说他怎么敢在这第一时间就直接抗告？好，吴总，你是第一个提醒说，哎，检调应该去注意那个虚拟货币。最新的也真的找了一个检察官，对虚拟货币非常精、非常熟悉的人进来了。现在刚刚讲的那个 USB， 你昨天也去了解了。这个 USB 真的至关重要。现在陈佩琪的600万不过是小菜一碟，真正的大菜在这里面。首先第一个哈，检察官为什么要放消息说他们请了一个这个虚拟货币的专家的，专门办虚拟货币的检察官出来？这个就是北检故意放的消息嘛？你不讲我也不知道他是谁啊。你慢慢办案就好，你告诉大家干什么？对，就是他手上有东西嘛。这个陈文锦是针对的一个专案的特殊任务进来，这个本案来支援，对不对？然后第二个东西来讲，这里面所有有问题就一个东西啊，就是柯文哲的 USB 啊。那柯文哲这个每天有带 USB 的习惯了很多年了吧？他每天带着，他自己会 key in， 他会打电脑会 key in。难怪有一天他回家，他老婆问他，他才讲说我都忘了带 USB 了。所以他回去拿。对，再拿回来所以他所有的秘密，所以他的 USB 是不能离开身边的。对，所以他带了 USB 在 USB 在身上嘛，这是他的习惯了。那好，那问题就回到当天这个检察官去敲门的时候，对他的反应嘛，他的反应在里面干什么嘛？大便？不，这是他太太讲说他大便大一个小时。对，但这个不可能，谁都知道在里面灭证嘛，对吧？可是他太太为什么要针对着小草？20000个人公开讲她老公在里面大便，对，所以她在澄清某一个重要的事情。她这个已经不在乎脸面了，她不是那个，她早就不在乎。然后她在讲这个事情的过程当中，其实这个灭证这个东西已经成功，已经恢复成功了嘛？哦，这已经恢复成功了。恢复成功里面有几个可能性嘛？一个可能就是说，啊，我们假设了哈，那个情况就沈庆金送钱给她，对。他把它转成虚拟货币是一个这个情况嘛？
那他还要找一个盘商，他把现金给他，盘商把转成虚拟货币，那中间很复杂，那有可能曝光，他也没有那个交易地点，他也不能走公开交易，他一定是走这盘商的中间商交易，那很太复杂，不谈了。所以唯一的可能性是什么？沈庆金直接给他的东西就是在 USB 里面的密码嘛，就金钥匙就好了。那就完全没有了，就他在海外就处理掉了。可以这么厉害？但不就是他哦，我所以今天哎，吴董你要给我一笔钱，你不用给我现金，你也不用给我一个账户，你也不用给我支票，你只要给我一个金钥匙的密码，这个金钥匙的密码就会让我吃喝不尽了。我给你一个 email， 讲简单一点，就是一个 email， 一个电子一封信。对，这封信里面是一长串的30个、40个有英文字跟数字组合成的一个乱码。对，那个叫金钥匙嘛。那个金钥匙里面打进去，你就知道你多少钱在里面。对，所以他收到的东西，他很清楚知道是多少钱啊。现在我们是，我认为现在 USB 里面有这个东西，所以他不能丢嘛，因为那个丢掉的话，就是把钱丢掉了嘛。他现在他后来把那 APP 洗掉了嘛。对，那里面是个 APP， 你知道吧？他总结还是一个 APP， 他把 APP 我们都知道可以洗掉嘛。对，那洗掉问题是以后可以恢复嘛，对不对？结果剪掉先帮他恢复，恢复了，现在恢复过来了，他不能丢啊，麻烦在这里啊，所以这个恢复过来之后的金额一定不小嘛，当然是超过他所谓怎么1500万，不是这种金额了，那是一个天大的金额了，那个天大的金额，我认为是好几亿的，当然是好几亿啊，可是问题怎么办？我怎么证明这个钱？对，我怎么证明这个钱是沈庆金给的？没有办法证明啊，所以才要找到一个。北检的高手，对，从那个金钥，从你那个货虚拟货币身上去追踪回去到你原来那个交易的盘商的那个终端点啊，对，因为有可能是在海外交易的，有可能是在台湾交易的，对，你不要忘记这边中间有一个微金在同一个时期领了4亿多公关费，4.3亿，4.3亿全部花完了吗？中间有2亿多不知去向嘛，不见了嘛，那2亿多给谁的嘛？对。那2亿多有可能小沈就是拿那个钱在台湾的盘商那边直接就交易掉了嘛，直接买虚拟货币嘛，直接买虚拟货币就直接转账转出去了嘛。那然后那个虚拟货币转账，你他会不会让你查？不见得让你查嘛。所以要怎么查法？对，这个变成非常专业的高阶的这个是科技犯罪嘛。所以为什么柯文哲那么嚣张的告诉你说，你查金额给我看？他都没有可能查，你查不出来嘛？原来不是现金，他吃定你了嘛？那跟现金一模一样，那就是现金，而且他有这个，他不是比特币，他可以有一种叫 UB， 这个 UB 就是1:1美金，永远稳定不动，没有涨跌。对，这最可靠的。所以有各种虚拟货币。这个因为所有在东南亚，我们像的台湾或是这些东南亚，就是澳门的这个线上赌场，对，用的钱都是虚拟货币，因为你在大陆怎么打嘛，他怎么处理嘛，一定都是经由地下金融转，然后那个金额是庞大，那个是100亿美金在运作的，所以这个几亿台币不算什么事情，你知道吧？这是笔小钱呐、啊，在虚拟货币世界里面，可是这个东西是很容易处理掉，它很简单，我刚刚再讲一遍，所谓的金钥。就是一串密码，对，什么都没有。但他知道，但为什么问题我现在不懂，就是说为什么他要写一个11月1号小沈1500万？对啊，还有工作日志，他写这个是什么意思？你知道吧？而且还登记一堆其他的东西，所以而且他这个他是有他自己个人的一个生活习惯啊。对，我想是有很多钱。那我估计这个金额不是一个小金额。第二个可能性就是说，他如果这样搞的话，他就不是一个虚拟货币哦。不是一个账号哦，他5-6个账号无所谓啊，对，跟累积加起来的话，可能10亿8亿啊，金额非常庞大，难怪可以看上亿豪宅。可是这样子有没有犯法？也抓不到啊，你没有办法勾稽到我，你懂我意思没有？你现在给我的是那个，因为转过来给我就给我了嘛，对，不要讲别的，我 USB 给你的就是你的了 ，USB 拿去领出来就是你的啦。对不对？因为里面就是金钥啊，对，这就是钱啊。对，不要开那个车，怎么能够丢马桶？开玩笑，里面好几十亿，里面可能上10亿啊。好，就会有个什么情况？找不到哪一笔是小沈给的哦，找不到哪一笔是贪污的汇款。当然，我应该这样讲，全部都是贪污汇款。对，但是
变成不明来源罪嘛，没有办法对价了，没有不，我没有办法勾对，勾稽不出来，勾稽不出来哪一笔，这些麻烦在哪里呢？要有高手去从电子的这个路径去追回来，追到原始你买这个东西的时候，对，第一初始的交易跟现在这个最目前的现况要能够勾兑起来，那只要把这个总金额跟大家讲一下，我觉得后面就会有消息。他现在故意丢个1500万嘛，对，这减掉放消息嘛，减掉下次如果放消息告诉你说啊，我们现在查到了这个柯文哲的这个不明来源金额总额大概10亿台币，这个一个消息就完就结束了。那柯文哲那民众党就倒了，所以这个一定是上亿的一个天大的金额在作业中，但是目前就是一定要等到沈庆金这些犯罪嫌疑人跟他之间要能够勾兑起来。对，过去柯文哲有个大绝招，什么大绝招？我什么都不知道，靳总的钱我不知道，今天木可的钱我也不知道，今天基金会的事情我也不知道，我相信我那个相识50年的同学，我怎么知道他会出卖我？好，你说你都不知道，对不对？现在人家把你李文娟跟柯文哲的对话 LINE 的对话清清楚楚交代起来，接着这个 LINE 对话是什么？知名媒体大亨的100万，知名食品商的50万，到了，而且是到你的新故乡这另外一个基金会账户。李文娟代表你不是木可、哦、新故乡啦，包括众望啦，包括木可啦，柯文哲这是每一笔钱都知道，难怪当时法官居然讲对他这所有的相关这个账户他都巨细靡遗的清楚。是吧，这个事实上今天这个媒体报道这个东西简讯出来证实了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情，李文娟真的全盘托出啊，完全就把所有他所知道的东西都已经都供了，全部都供出来，所以他这一个相关的简讯已经可以确认柯文哲不仅独立，而且应该是有行贿的一个状况。然后最重要的一件事情，他现在光柯文哲自己本身，不只是他家自己柯文哲的账户，很清楚的，靳总的账有没有？木可的账，新故乡基金会，连众望的账，他都清清楚楚。而且哦，在整个讯息里面，我觉得最重要的是两个月内告诉我众望、木可及新故乡基金会会有多少钱可以用？为什么要两个月之内？为什么要问的这件事情？为什么？你有一个大笔钱要用吗？我们不知道，但可以确认的一件事情是，如果他问他两个月之内哦，这个多少钱可以用？应该是今年结完账之后，所有靳总的账都勾完了，都已经关了，然后有剩余的才会问说，哎，两个月之内，这两个月之内告诉我这三个单位有多少钱可以用。其实如果说是确定把这个账关完，应该就是4月8号监察院上传之后发现你账有问题的时候，到了5、6月、7月的时候，他们包括他们自己的个制药公司成立，我其实大胆假设，是不是要把这三个钱的一个金额汇到制药，然后所有的账弄得全部前进到制药这边，再加上一个重点，什么重点呢？7月份，那个他们老婆陈佩琪去看哪里？去看2.7亿的豪宅。所以呢，是不是代表着这所有相关的钱要进入到哪一个停泊处，然后进行相关的处理？不然我问你，佩奇可以有钱看豪宅？不然我问你，为什么会去跟他的李文娟说，两个月内告诉我众望、木可跟新故乡基金会有多少钱可以用？所以代表着他有一个东西要处理，所以要从这三个户头里面进行相关的一个资金挪用，所以要两个月之内。甚至其他媒体也有人在揣测，是不是他跟李文娟跟李文忠之间有翻脸的状况，所以叫你这三个账都给我结清，所有东西全部移交给我。所以我觉得这个其实简讯透露出来讯息相当的多，所以他就不能讲他不知道啦。有事，而且是你是直接跟李文娟对话的耶，你不是什么事情都交给李文忠的。而且你看哦，现在大家都在进一步查某知名媒体的100万元处理进度，你会发现很有趣。他说处理进度，这个处理两个字到底是我要汇给媒体100万，还是媒体大亨要汇给我100万？这里没有很清楚。对，第二个，某知名食品厂负责了50万。
到新故乡账户，这就很清楚，是这个可能是要捐款啊或干嘛。第三个、第四个更有趣，哪一些从木可公司支出，哪一些从竞选剩余的款项支出？哎，那这代表什么意思？你们现在这个支出是要支出买什么东西吗？那很奇怪，你木可要从木可支出，木可支出不是就是你那些供应商吗？那为什么柯文哲你要问木可支出的钱？因为木可支出的钱跟选举剩余款支出的钱是不一样的。我问你，你跟这家公司没有任何关系，你会去问人家说这家公司要怎么支出吗？对啊，不可能啊。所以柯文哲问说，哎，哪一些从木可支出？那这代表什么意思？你就是木可的股东啊，你就是木可的幕后的股东或持股人，你才会去问哪一些钱从木可支出啊。不然不是很奇怪吗？对，我姚慧珍有办法去问说，哎，哪一些从木可支出吗？当然不可能。所以刚才讲的柯家的账、晋总的账、木可的账、众望的账，跟新故乡的账，这个账是一本账。我跟你讲，宝杰不是一本账。现在检调在追案，就靠这五本账来去查柯文哲是不是有五鬼搬运的状况。哪五本账？第一本微晶的账。微晶的账，我们本来是以为是说，哦，微晶透过他自己旗下的公司可能有搬运1.8亿元怎么样？没有。现在最新的媒体报道是总共两度搬了4.3亿元，所以现在这微晶的账，也就是说现在总共微晶吐出了4.3亿元来做整个相关的一个疏通。好，那整个相关的疏通扣除掉什么应小薇的4740万元，其他的金额，我跟你讲，柯家有一本账，柯家的这一本账是柯文哲现在发现什么？他的 USB 里面有一个是2022年11月1号进来的一个1500万。好，所以柯文哲这个四点三亿可能涉嫌有一部分是进到柯家的一个账，是1500万。那另外还有一个什么东西呢？现在大家在怀疑，他可能有4300万现金，去买房子。那这4300万元现金是不是跟柯家的账也有相关联？而这个跟这个微晶的账是不是有相关联？然后再来这个木可公司的账，木可公司的账，我们都知道，木可公司有汇一个450万进入到柯的这个部分，所以被人家说，哎，可能有背信罪。而这个木可公司的是从哪里来？是从晋总来，所以这个晋总有汇了多少钱到木可公司？现在说法是有1000多万元哦，什么我们多汇了，你要汇给我们。所以现在其实减掉，这就是从1、2、3、4这五本账里面去勾出，现在很确定的微晶出了4500万。哎，4亿3000万，4.3亿，那4.3亿是怎么去串流的，进行相关的勾稽？我跟你讲，其实我们现在发现，我今天特别去查了，我想众望基金会，对啊，大家都没有讲到众望基金，我去查，我发现众望基金会也不简单呢。众望基金会，你猜是哪一天成立？众望基金会现在是2022年11月2号成立。2022年11月1号，柯文哲有了1500万。2022年11月2号，众望基金会成立，成立的资本额就是1000万。那我不知道这两笔是分开的还是合在一起的。最有趣的一件事情是，2023年跟2024年，众望基金会总计进来了2000多万。结果他说他有做一些慈善，做一些公益，户头里面剩不到多少钱。但是他所公告捐助的资料完全没有揭露，换句话说，有2700万进入到这个基金会，对，洗钱中心，出去哪里不知道，但里面户头已经没有太多钱，所以这2000多万到底挪去哪里，用在哪里？柯文哲始终从目前账上完全看不出来。好，瑞德，你昨天就讲过，现在这个木可公司金华城的案子，每个时间都环环相扣。没有想到，众望基金会居然是在11月2号，也就是11月1号确定那个有1500之后马上成立。更妙的是，这个时候又传出他的儿子，而且陈佩琪就讲，我是把钱汇到儿子的户头里面。那这中间有钱流到海外去吗？你不要忘记一件事情啊，为什么呢？那么木可公司是什么时候成立的？2022年10月14号成立。4天后，金华城80%的容积率就过了。对，隔天19号就赶快叫大家去动土了，动土了。那紧接而来，刚刚讲的什么基金会什么什么就成立了嘛。咋里电动共咋里也怎么那么巧呢？今天最大的震撼点是，之前都说 ATM 陈佩琪存了100多万，今天人家周刊直接跟你讲是600万。我跟你讲，陈佩琪应该出来否认。那么否认也没有用，
最主要就把铁证如山拿出来就好了。钟小平台北市议员一直不在咬那个4300万的商办的问题嘛？对，那还不简单？陈佩琪说，因为存折本被这个那个廉政署给扣走了嘛。那很简单，直接到银行去，要求银行把汇款单、汇款记录跟你的存折的相关的支出，还有你的存折那个存进去的钱啊，跟那个支出钱全部印出来就好了。除了你不想让我们知道的钱之外，其他可以公开的，包括你存进去多少钱嘛，包括你汇了，你应该照理来讲，你既然有网银汇款记录，你一定是汇了4300万给商办嘛，直接公布就好了，也不用开记者会，网路直接在你的脸书公布就好了嘛。已经多久了，你公布出来？我今天要是陈佩琪的话，人家今天周刊直接讲600万呢、欸。你知道一台存一台这个等于 ATM 是最多一次存20万，为什么？因为我有一次私房钱差一点被我太太破获，所以我才把现金存进去，就是20万，就是20万。然后呢，网银这样子可以汇500万，然后各式的这种汇款加起来，包括零柜加起来2000万，一天就是一个人限2000万个人，除非你有约定跟这个等于说你是这个银行的 那个 VIP 的客户，你可以酌增，否则就是2000万，这些都是有迹可循。你为什么不把证据就直接拿出来一枪毙命嘛？对，一枪打死很多人。如果真的像周刊所说的是600万用 ATM 汇款的话，我告诉你，我要是检察官，我在这些相关的金流查了一段那个阶段了以后呢，我会把陈佩琪再约来，廉政署约来，不排除直接把证人转被告。为什么？因为你们夫妻你在干嘛？你在对金流的部分进行一个相关的操作嘛？对，当然是被告。所以呢，事实上今天这个事情太复杂了，而且呢，记不记得那个法官在裁定收押他的时候说，柯文哲掌握支配自己的账户，巨细靡遗，环环相扣，精明干练。今天就直接给你爆出来了，他跟李文娟之间的对话，你的这个等于说相关的这个包括众望穆可新故乡基金会有多少钱，我现在可以马上用干嘛？所以这些钱你都可以用啊，对，这些钱都可以用。所以穆可的450万的相关的汇款，那个商标权说直接汇到柯文哲的私人账号，说他不知道，他说他自己不知道。我问你，那穆可不是有一笔1000多万的？就这么因为认知，那时候民众党是告诉我们说是因为认知不同，对不对？结果1000多万就汇进去的穆可里面了、啊，这穆可里面的钱。啊，不就等于柯文哲自己的钱吗？那爱怎么用就怎么用，这有背信的问题啊，这伪造文书跟背信的问题啊。显然这些钱表面上来讲隶属于不同单位，包括基金会，包括穆可私人公司，包括什么，但是事实上都是你柯文哲可以直接支配运用的，也就是根本就是你的小账房啊。好，淑慧，我今天看到整个账本我真的昏倒了、欸、一般来讲、哦、有的人没本事我吃小钱，有的有本事的我就吃大钱，没有人我看过像柯文哲这种大小通吃的，哎、欸，这种的1000万的你也吃了，上亿的搞不好你也吃了，那小草的几百块你也吃，天下哪有这种事情？而且他吃到什么程度？吃到他现在周边都反了。今天北检就开始约谈，约谈了以后又是都发局前面的前任的官员，他说现在柯文哲这些作为，所有人都看不下去了，而且台北市政府现在人人自危，都担心背锅，然后呢，所有人都开始反咬了。这个宝杰哥，你刚刚说柯文哲大小都吃，没有小草的几百几百，到最后也是上亿耶，所以不是大小通吃，是积少成多，可怕、哦，好多人这样的啦。我们的阿伯就是出了名的 Kim Kim 嘛，那当然呢，现在这个媒体所揭露的这些都号称是检联露出来的，但是不是真实是这样，或是全部，或是一部，我们现在无从去证实。但是昨天北检分案了，北检分案说要查泄密，哎。这无形之中作证一件事情，真的有泄露，这一件事情是真的，要不然北检根本不用分案，他直接说没有啊，这些都是周刊杜撰的，根本没有这种东西，没有这种东西，我们就没有泄密啊，全部是他掰的啊。那个如果说佩琪医师不爽，他就去告周刊就好了哈。可是北检分案的，代表真的有泄密。好，泄密是北检的错。但是另外一件事也证实说有 USB， 有里面的这些，可能也有里面的这些金流，对，就是一个。那是1500到底是1500万还是1500元还是下午三点哈？下午三点已经是不可能的。刚刚一个大同区的里长跟我讲说，那个时间我确定他正在看我哦，好，所以不是沈庆金哦，那个人姓陈不姓沈哦，所以这一点排除。那1500块钱也不值得柯文哲一个市长把它记在 USB 上，所以我觉得这两个都可以排除哦。
那现在重点是，如果那个 USB 真的还有其他人的数目的话，那大家都在问了，除了金华城的这一笔钱以外，其他的钱在哪里？其他钱在哪里？对，我觉得大家都已经在敲完，想要知道那个藏宝库在哪里了。那钱真的很多吗？对，真的很多，这个一百，那个一千哦。哎，你这样来听座位哦，还很金就多啦。我看到特种奖，那个真的叫大海不择细流。那可是现在虽然号称多加了一个专门办金流的检察官，但是我还是悲观。什么叫金流？你有进入到银行体系、网络体系的流叫做金流。如果你只是现金，我一个袋子给你，然后我们上一次说的，我提供一个房子、一个空间，说这间厝放在遐吼，啊，你要放啥？你市长卸任做侪物件无所在放嘛吼，啊，不你放在家好，啊，你当仓库用吼，哎，茫茫的台北市里面的随便一间空房子里面，请问一下，这去哪里查什么流嘞？查不到的，除非说检调很早就开始跟踪这个柯文哲，然后很早就觉得他会异常去哪里。但现在证明好像检调其实还蛮信任他，好像六月才开始查这个案子哈，都已经大家都已经讲翻了哈，检调才这么晚哦，所以我不知道说是不是真的可以查到藏宝库，又或者是金流，对，有进入网络，有进入银行的金流。再来讲到说佩奇到底有没有利用 ATM 去存款这件事，现在媒体说有啊，那佩奇也承认有。好，他说：“哎呀，我们现在变名人了，我派谁去领柜？可是大家要知道哦，一个女生扛着一堆钱走到 ATM， 一直搂一直搂，也是一个蛮引人注目的事情，真的很危险的。而且你知道 ATM 还比周围路人走来走去的，你一个陈医师也是蛮让人家认识的哈。然后你在那边一把一把的钱在那边存 ATM， 我觉得也没有比较低调了哈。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大家可能不知道哈。”陈佩琪跟我一样，应该都是台北富邦银行的新转户哈，柯文哲也是哈，他们的财产分这个申报里面，主要银行也都在富邦银行。柯文哲他家走路几分钟就有台北富邦银行了哈。那以你们哈，就是可以到富邦银行去，他应该是白金理财的这个专户哈，可以直接到小地方、小房间去直接存钱，不需要一个人扛着一把钱哈。而且大家知道佩奇是做捷运的，做捷运你要带一包钱，然后找到 ATM 这边落钱哈。ATM 真的比较方便，可是身怀巨款，然后站在路边在那边落钱哈，真的。真的不是太好看，也不是太低调了啊、哦。好，所以施总刚刚讲的是，今天陈佩琪真的很一直无辜说，我们家的钱清清楚楚、干干净净、明明白白，但没有想到，今天传出来说，你不是一百万，对，是六百万，没错。你说一百万，我还可以这个所谓的加加减减，还坑赚六百万，你要怎么解释？而且今天更夸张的是，这个 USB 已经确定是1500万，而这1500万下面竟然还有工作日子，更不用讲。柯文哲，你家木可公司不是讲是李文娟的吗？对，那李文娟推给他哥哥是李文忠的，但谁来指挥，都是柯文哲直接指挥的。而且现在不只是阿贝柯文哲有事，现在搞不好连陈佩琪呢，他恐怕都有事了。为什么今天一度陈佩琪跑不掉了？对，今天一度传出说陈佩琪被检联约谈，虽然他后来说没有，但是问题是现在有越来越多证据对他越来越不利。为什么越来越不利？宝姐很简单，因为目前为止来说，检调已经扣了相当多的证据。目前为止有三大账本，三大账本是什么？威金集团的账本我已经有了，第二个木可还有中旺基金会的账本我有了，还有你们柯家 USB 里面所记载的所有东西，三大账本我都已经在手上了。而且光威金的账本，现在确定哦，公关费已经是不是确定是2笔？对，2笔加起来是4.3亿。好，那市场这些账目都有了之后，还有证据，什么证据呢？不是扣了这个柯文哲的 USB 吗？我就跟你讲 ，USB 里面来说，当然有他的这个 Excel 档案，但是里面可能还有很多金钥。我们在网络交易的时候要很多金钥，金钥来说你可能存在这里面，对，所以这里面这个金钥如果真的有的话，是打开你那些账户之门啊。我如果有那些金钥，我就可以打开你的账户啦。所以这个是，我就可以知道你在哪里可能开有账户，因为这个金钥都可以知道大概是在什么地方里面。难怪大家觉得非常奇怪，是你这个 USB 非常小，如果真的觉得非常危急的话，对，你丢掉就好了。是，你干嘛这样子放起来？对。我曾经看过有一个人，他就有很多的虚拟货币，是，他虚拟货币好几百万，对，不见了，为什么？是因为他的金钥匙不见了。对，所以为什么柯文哲对他的 USB 那么关注，就是这个样子。好，那什么？还有李文娟的主机，宝姐，这个对柯文哲来说相当致命。李文娟的主机也被带走了。为什么这样说，宝姐？那当天他们带走的时候，那
柯文哲不是这个之后有删掉很多证据吗？ LINE 的对话他可能删掉他跟李文娟啊他们的对话，可是问题是你删掉你手机的部分，主机里面会存有啊，所以他等于是你删掉什么我都知道。对，为什么后来有人说你可能有灭证之余，他如果看了李文娟的主机再跟你的这个手机对，他当然知道你在灭证嘛，你就删了什么我都知道了。对，我都知道。好，那还有什么？还有这个沈庆金不是有入论共行长那个名单吗？然后另外来说，现在发现到说，哎、欸，你陈佩琪因为调出你 ATM 的这个你在那边存钱理财的明细里面，哎、欸，你存了600万哎、欸，不是你之前说100万什么秋威吉啊，然后稿费啦、啊、什么通告费没有哎、欸，你存了600万的现金哎、欸，当时100万已经非常不合理，你才讲说那是你爸爸的秋威吉，那是他的这个科比的演讲啦稿费。可他怎么兜不起来？对，你100万都兜不起来了。现在是600万。对，而且现在呢，检调就说，哎、欸，你好在便当会的时间，还有金华城拿到这个建造的时间内，有不明的现金流到你们的账户里。所以我说，陈佩琪目前为止来说，他恐怕解逃不过接下来的调查。好，那除了陈佩琪之外，今天呢，柯P出来了。柯P被提这个昨天抵达这个北检，那下午的时候1:20抵达北检。然后呢，因为他现在这个因为我们检调都已经把很多证据都准备要跟他直球对决了嘛。你看昨天约这个沈庆金出来，然后再来就找那个今天早上彭正生出来之后，下午当然就要跟直接跟柯文哲对决嘛。所以呢，事实上柯文哲也知道检调大概有非常多的证据要问我，所以他在那边等到2:40才开始，因为他等他的律师群抵达之后，一直到5:00才回到这个看守所。所以呢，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啊，整个金流除了这个陈佩琪要问之外，还有柯文哲要问之外，现在你可以知道，检调呢显然是把这个金流当成是一个重要的这个主轴，一定要抓到所有的犯罪的这个状况的这个情形。而且从今天检调丢出来的消息，那感觉上啊，那感觉跟郑文灿一样，是，你就当时你开始跟人家打电话，你开始跟人家见面，你开始有任何动作的时候，检调都已经挂线了，检调就开始监听了。今天陈佩琪也一样。今天不是讲吗？陈佩琪拿了现金到了 ATM， 把这些钱透过 ATM 存到账户里面。这个时间非常夸张，是哎，搞了半天，居然是把在2020年3月10号，应小薇跟柯文哲第一次便当会的时候，哎，你当时陈佩琪就开始有一些现金到你的口袋，这个时候你就开始不断的拿着现金，一直透过 ATM 去存到银行里面。这个时间一直到什么时候？一直到11月1号，也就是柯文哲在那个 USB 里面写到了1500万，也就是当你开始有了便当会，开始你的这个金华城的建造给了，开始柯文哲收到钱的时候，对，你整个陈佩琪，你偷用现金，通过 ATM， 都在检调的眼皮底下。没错，虽然你再怎么否认，你看陈佩琪说什么？哎呀，我们没有什么财产不明的，每分每毫都是赚来的。另外，陈佩琪还说什么啊？他变成名人说 ATM 是变成他理财的一个工具，这是罗织罪名的。可是宝杰，金流终究会留下证据。金流，因为你有时间，你有地点，然后你有时间有地点的时候，你只要跟其他的证物一对上的时候。宝姐，这就几乎是很难逃过去嘛？为什么这样讲？目前为止，检调是这样发现：他在2020年3月11号应小薇第一次的这个便当会，还有在2021年4月21号的这个应小薇的第二次便当会，还有第三次便当会这一段时间里面来说的话，宝姐，那检调发现什么吗？这个陈佩琪有带着现金去 ATM 存了至少就600万，而且这一段时间里面，你的这个不明来源的财产就至少增加了700万。所以就是说，在这段时间，光三次便当会，对。三次便当会不过才半年的时间，对，就600万，对，所以呢，还有这个还有大概700万，可能还有多100万是不符的哦。那他可能透过这样的话存入600万，所以呢，事实上这些钱从哪里来？宝杰，那现在你完全很难说，哎，我是一分一毫就啃干净。问题是，你现在看起来的话，这个时间点是不是完全都不上的一个状况？所以呢，事实上现在呢，宝杰，我就接下来陈佩琪恐怕呢也是要面临到被刑责的这个状况了。而且现在我觉得陈佩琪要去交代一点，就是那在跟应小薇、柯文哲第一次便当会之前，是你有没有透过 ATM 去存款？对，如果你以前从来没有拿着现金到 ATM 去存款，对，那为什么今天你跟应小薇第一次便当会的时候，你就莫名其妙跑了一堆现金？是莫名其妙，你要透过 ATM 把这个钱存在账户里面呢、哦？对，所以你就知道说，事实上来目前为止来说，检调还没有把这个讯息弄出来、啊。对啊，搞不好，因为我们知道，事实上去 ATM， 我就说 ATM 的存款里面都有银行都有相关的证据，他到时候只要摊出来。所以现在呢，他还没有把它讲死哦，没有把这个证据给你弄死哦，你也不要讲死哦。所以目前为止来说啊，陈佩琪他所讲的任何一句话，真的在未来有可能会变成咬死他自己的证据啊。所以你从什么时候开始有 ATM， 你每一笔动作都被知道了。当然，我就讲金流是完全逃不过的。另外第二个就是宝姐。
李文娟的这个目前为止跟这个柯文哲的LINE对话，现在也 完全疑似有传出来的一个状况。宝杰，你看，实际上这个里面来说传出来这个，就柯文哲跟李文娟这样对话。对方说：“哎、欸，某知名媒体大亨的100万的处理进度啦，然后某知名食品厂商负责人50万到新故乡的这个账户啦，哪一些从莫可公司支出？对，哪一些从这个选举剩余支出？然后这些我会找你讨论，然后两个月内告诉我关于这个众望莫可还有新故乡基金会有多少钱可以用。这对李文娟的说辞是这个指示是这个样子的，所以就说你看，这样柯文哲之前还讲什么？”啊，整个账簿除了李文忠和这个财务部之外，我们其他人都没有看过，就相信他处理。宝姐根本完全剪掉，打脸柯文哲啊！他当时你要讲的，李文忠是你50年的同学，是李文忠也算是帮你做事。对，结果你出事的时候，你全部推给李文忠，你还讲说你跟李文忠，你完全相信他做的事，你都不知道，那是怎么来的？对，你可以直接指挥他的妹妹，你可以原来里面。谁把钱捐进来？谁给多少钱？媒体大亨的100万，食品业者的50万，而且这个钱要从莫可出，怎么出？难怪在所谓的裁定书里面才有一句话：柯文哲对他掌握的相关的这个金流的账户，他的支配巨细靡遗，环环相扣。对，而且还有精明干练嘛，他讲说他显然都知道每笔的金流的状况，而且他的这个去向、什么支出都非常清楚嘛。所以就是说，为什么会有这个对话出来？这就是为什么后来他会被裁定收押，非常重要的证据。就是你不是不知道，你根本就完全知道。哎、欸，所以他对莫可的钱对是清清楚楚的，是的，就代表那他对整个选举竞总的钱也是清清楚楚的。是的，那一笔烂账对根本就是他做的嘛。对，所以剪掉说你根本都非常清楚，这的确是有相关。的证据，虽然说他，我就说他已经掩盖了他手机上面的这个对话，他都删了。问题是另外一边没有嘛？所以这也是为什么你看他们当天不是冲到这个众望基金会、新故乡基金会，还有他们的办公室里面去吗？然后根据宝姐，根据里面的人跟我们说，所以说关键就是这个电脑，对，主机，也就是说李文娟的主机被拿走了。对，是根据他们内部人告诉我们的是谁啊？他是事实上这个李文娟的办公室呢，是在里面一个非常这个角落里面，他有一台专属于他自己才能够用的电脑哦。那个电脑里面，宝姐显然就是可能他跟柯文哲相关的这个对话，还有最终的这个账目就在那个地方里面。你说在众望基金会里面最里面的一个房间里面有李文娟的办公室，李文娟办公室有一个。只有他才有可以用的电脑，他才能够开启的电脑。那结果这台电脑被搬走了嘛？所以为什么会出现这些对话？这些对话我相信呢，剪掉应该就是从这个主机里面来说话。你既然有LINE对话，你这边有，另外一边一定也会有嘛。啊、那你另外一边如果没有删掉的时候，当然就被剪掉，完全带走。剪掉来说的话，它也可以还原，也可以做什么很多动作。所以我才说，现在有越来越多的证据呢，事实上都告诉你说，柯文哲恐怕他是对这些金流全部都是相当之了解的。而且刚刚讲的，你现在从这个金流非常清楚，是他总共有微金公司对4.3亿的公关费，对，而这4.3亿的公关费，当他开始真的金华城拿到建造之后，开始审计金论功行赏，哎，黄大洲领200万了，陈玉坤200万，宋坤仁400万，都有非常清楚哦。对，但中间突然有2亿多不见了。这2亿多不见了以后，中间还有一笔钱是给了这个应小薇，应小薇之后又有一个1500万不见了。哎，刚刚讲到1500万跟2亿多，这是现在要追查的金流。对，也就是说，事实上现在已经剪掉，已经掌握到这个所谓微金集团里面的非常多的这个账目嘛，支出那一边已经有非常完整的这个账目都有了，把支出给谁是黄大洲等等，然后应小薇那一边怎么支出，他全部都有了嘛。所以目前为止来说的话，只要如果沈庆庆这边他如果愿意当污点证人的话，那当然是一个重大突破点。另外的突破点，宝姐在什么地方？在哪里？就是在彭振声哦。彭振声的话，今天他不是这个被北检这个提调出来吗？但是宝姐看，听说目前为止的这个进度是这样：9月2号他被这个羁押之后呢，他没多久他就已经招了，他就说我愿意把所有的过程都把它讲得非常清楚，这些这个过程里面来说我怎么跟柯文哲配合的这个状况都非常清楚。所以现在等于是说这个彭振声，那甚至呢今天还不是在约谈的一个前都发局的官员吗？对，然后包括说像邵秀佩也咬了柯文哲吗？所以告诉你，柯文哲原本他自认为非常好，哎，我有非常多的这个骨牌打在我这个上，全倒了，目前这个骨牌效应一个一个倒，他现在已经倒到快要接近他的身边哦。所以你说为什么他昨天不抗告？
因为他已经拔剑四顾心茫然，因为他旁边的人能倒的倒，都能挖的能咬都咬，对，他已经没有可以信任的人，是，他已经不知道说我现在讲什么话，是，别人会不会反咬了？对，没错，所以现在剪掉了，一直在追金流，金流那一天如果都离得非常清楚之后，陈佩琪这个所有的证据，他如果假设讲的都完全被剪掉、戳破的时候，这就是最后一张骨牌倒向柯文哲，那柯文哲恐怕就很难逃过了。